由永和区佛朗明哥舞蹈协会以及晨光国际同济会和新北市议员连北凡服务处等等这些团体所举办的文歌起舞活动，今年已经迈入了第八届，在台湾图书馆演艺厅进行。各社团现场表演舞蹈，不只是大人哦，就连小朋友也一起共襄盛举。不同类型的表演，彼此交流，以舞会友，已经成为一年一度地方艺文交流的盛事。那这个活动最主要的是让舞者也有表演的机会，然后更多的演出，然后还有就是让学童他也有一个观赏的，然后自己有圆梦梦想的部分，所以我们把它两个结合在一起。而活动中也颁发了社福金，给予弱势家庭学子奖学金，希望能够在他们求学过程中给予协助，当然也期盼他们未来长大后能贡献社会，有能力时也能帮助其他的弱势。另外还将部分的社福金颁发给弱势团体，守护弱势，给予社会的一份关怀。因为我们非常认真的去经营这个区块，因为我们要付出，要有爱心。今天你们的参与就是我们的动力，只有你们继续支持我们，我们会相信一年比一年做得更好。以舞会友展现平日的练习成果，而更有意义的是募集的社福金一起关怀社会弱势族群，人间有温情，社团结合力量传递爱与热情，也期盼这份能量可以延续到各角落。中嘉新闻詹怡勋、卢秀娟综合报道。